这是我的女神的歌，王菲的歌。40岁杨丞琳可爱三连拍，被封广东天后指景王菲。我真的在演唱会装可爱装到一个顶，真的，我真的很久没有做这些事了。20年前被封可爱教主的杨丞琳，昨巡演到了广东东莞，为了歌迷再度重现可爱连拍，让你们开心，然后就会有那些各种很久没做的表情了。以前最常被要求上节目的时候，我的才艺表演哦，你们没有听错，才艺表演是三连拍。我想说，哦，这可以成为一个才艺表演吗？导演很坏，导演说，那要不要现在来一个三连拍？那我现在给你们极致的，就是你们看的可能，哎，好像从可爱变到有一点恶心这种。不讨厌吗？那二。突然不会。二，突然不会耶，害羞。好可爱啊，可爱。三，三。啊！还致敬王菲经典粤语歌曲《暗涌》。好久没有练习，真的很希望每一次来到你们的身边，然后如果你们可以听得懂，我都希望可以多低高老。哎，真的是退步了不少。